欢迎各位朋友支持收看我的小视频。是啊，为了这么的钱，我想了好几天，而且我说的话可能也是有点着急，但我话也说出口，最近流行做直男。这么赚钱无所谓，主要想这个朋友。是的，绿魔这款产品我们只卖68，因为新货刚来到，要努力把它推销完，所以干完这一票，我带老婆孩子沙滩。说到这款绿魔，它对于产地来自 AM， 相信各位美眉看了价格感动的想哭，为何这么值得呢？因为老婆的脸蛋就是最好的见证，忽然变年70岁。看这机子的外观，毕竟是前期打造，产愿当年你我补妆，最后剩下那块料，所以质量这方面那是相当的可靠，买回家让你老公每天对你都想要。那么现在下单的朋友，你买到就是赚，赶紧挥我你的小手，不要在那边一直看。如果只看不买，那请你再三考虑。要是买了的朋友，不保贵不保坏。